这里，过来，快过来！这石头有我老朱。来了，来了。上船。啊，我说老侯，上了你这贼船，不会回不了头了吧？天下哪里不是贼船？不上我这艘，你以为就回得了头吗？哎，这里是什么地方？他的记忆。那猴子打小就这样，见到好东西一定要拿到手，别人不给他就抢。这眼见便喜、不择手段的臭毛病，与黑熊金池又有何分别？小偷小摸要不得，学佛悟道就是大功德。哎，我看呢，差不多，都差不多。好一只泼猴，在地下成王成圣还不够，偏要跑到天上去讨个官做。可这天上没待几日，只因王母不请他赴宴，便怒发冲冠，恨不得把整个天宫都给拆喽。哎，耳听己怒，恣意妄为，和那黄毛畜生一个德行。养不熟，养不熟啊！那时他还小，不懂事儿嘛，又没佛祖教，又没师傅带。你这老人家也忒小气，老揪住人家小时候的丑事不放。大了也没好到哪儿去。他从那五指山下出来后，说是懂了礼数，收了心性，车迟国这一泡尿，就全露馅了。木尊长从来没把佛祖师父那些教诲放在心上。嗨，顽皮而已。天生本事大的人呢，骨子里都有那么点自恋，我也一样。比秀痴爱，目空一切。比起那黄眉小子的狂妄，我看也不遑多让。嚯，这不是那谁吗？叫什么夫人呢？弄得师傅一怒之下把师兄赶回了老家。哎，在白虎岭，他倒是狠心绝情，接连3次打碎过去的爱人，自以为从此不会再有牵挂。可你也明白，他心里根本没有放下，不然也不至于成了佛，仍要执意逃离灵山。舍长必死，多情易舍。这一点他像你，还有你的那些个情人，无论身在何处，永远是孽海青天的囚徒，
别说我，老朱是慧根不够，师兄自那次后情情爱爱的，消停多了。哎，八戒，啊，仔细看看，这里很多你的好朋友。酒肉一场，算不得朋友。酒肉朋友也是朋友。哼，你说是就是吧。这几个老兄弟似乎没得一个善终啊。是啊，古往今来的奇才异能之士，何其之多，但真正成就不朽功业的，寥寥无几。你们可知为何？世道不公。世道从来不公。运气不好。运气只是强者的谦词。那只能是没我老朱英俊了。因为空有天赋，不思进取，小富即安，沉迷享乐，想安逸又想名利，想快意江湖又想成佛做祖，哪有这样的好事？身本多忧，怎可全求？牛魔王如此，孙悟空也如此。有天命的眷顾，更需有斩断私心烦念的觉悟。你可记好了。啊，老侯，这不能是师兄的回忆啊！你又弄鬼哄我们。哎，如今6根还缺1根，八戒，是哪一根？眼耳鼻舌身意啊，意缺意。你方才看到了什么？我们仨。那就是最后1根。哦，我懂了，是你。我一早就猜疑，敢莫你才是大师兄的意，难怪一路引导我们。不是我，是他。什么鬼话？你说他是大师兄？是，也不是。我说你这个老猢狲，都到这儿了，还含含糊糊卖什么关子？大圣死后，6根中有5根存留下来，被几个妖王分去，唯独意没了。意为6根之首，是每个生命独一无二的本质。正因如此，它注定会随着生命的逝去而陨灭。等等，你说大师兄死透了，活不回来了？你个老东西，一直在骗我们！你的大师兄绝无可能复生了，但他的根本并没有消疏，天帝也自会再生出一个合适的后辈，把那根本连同名号一起传下去。这天选的后辈便是天命人。你原是无名之人，却在集齐6根的途中斗了重重艰险，战了许多强者，淬炼出了足以配得上那份力量的刚强意志。你是说，让这小猴子顶替我师兄，他配吗？孙悟空早就死了。八戒，你心里明白，你那师兄从来没那么圆满。孙悟空既已不在，当接过这名号的人，或者是他。
到了，后面我们不便再送，你需独自过去。孙悟空死后留下了一具六根全无的残破古阵，纵然多年天然灵性，能感应自己生前的气息。你若真是天命所归，便去亲手将这具不生不灭、无魂无魄的僵尸除去，从此六根合一，稀有重续。不成不成，太医上木木出出的，我不放心，我同他一起去。这个地方本就是悟空死后残留的执念所化，这返本还原的最后一关，只有靠他自己，你我帮不上忙。不信，你看。小猴子，好侄子，打不过就跑，悟空的名头咱不要也罢。
你们一定都听过关于他的故事。有人说，他帮唐僧取到了真经，封了斗战胜佛，从此留在了灵山。也有人说，那个成佛的根本不是他，真正的他早就死在了西行路上。还有人说，西游从来都没有发生过，他只不过是说书人杜撰的一只猴子。但我要讲的故事，你们一定没有听过。成了佛又如何？那道锅一直都在你头上。张开你的口眼，把遮住摘下来，给你看。孙悟空，汝因大闹天宫，无以甚深法力压在五行山下，幸天灾满足归于释教，且习汝隐恶扬善，在途中练魔降怪有功，全忠全实，加升大直正果，汝为斗战胜佛。那厮触犯了上天，玉帝立此三世，只等积咸了米劲，狗舔的面筋，登了断锁挺，那方才该下雨嘞。
饮了这杯，我们一起打上凌霄宝殿。翻过了山，路走不完。